4月中旬，多伦多 Costco Rose 月季上架了，价钱也涨了17.99块。记得去年是多少？14块多，涨了3块钱，好像所有的植物都涨了3块钱。对我这个养月季新手来说，我就看关键字，我把名字都拍一下，你有兴趣的查一下。我查了，稍微查了一下哈，我关键字什么？非常香。第二呢，是爬藤月季。很奇怪的是，在网上查的和这不太一样。他说是非常香啊，到网上查这个名字 Landora，大概长成了是2米高左右，2米高也叫爬藤月季。但他这上面写的信息和网上查的不一样。你要不你也查一下，你看它比网上查的要高很多。它开花，对了，除了香以外，必须还是能够重复开花。它是从6月到10月，应该是可以重复开花的品种，但是为什么网上查的不一样呢？啊，同一个名字，而且这个名字是注册的名字，什么意思？有没有知道的？什么意思？我也不是啥也不知道哈、Hansa 这我知道，这是一个很有名的牌子，它写的非常香，是香，这个香哈、但是这个呢是非常大众的那种月季，这是这不叫月季，这是玫瑰。在所有的里头，这个是唯一的玫瑰，它是 Rosa rugosa，灌木来的，刺很多，很多带着，它叫 register 的 Elena，适合切花，白金 white gold 也是非常香，iceberg。这是一个大众品种，它这上写了哈，这是安省家庭农场种的。你看，它叫 Reims Family Nursery Icegore，也是非常香。所以呢，他说非常香啊，以它为参考，它就挺香，它确实挺香的。它也能重复开花，就是第一波最多，然后陆陆续续、断断续续的也会开。玫瑰，就以它为参考，香。我的印象当中，脑子里头、脑海当中就是它的香的级别。月季 （Pink Promise），花型不一样吧？Striking Rich，这都有 trademark 啊，也是非常香，花也确实漂亮。我看了一下这二维码，扫完了以后就是一个非常普通的一个介绍，YouTube 介绍，不需要看，你就查这名字去。卷心菜，这肯定不是网红的卷心菜，写的非常耐寒，然后非常抗病，又红又香，适合花架子。也有2加仑的 knockout，真的涨价了，17.99块。它这状态都不错哈，虽然也可以挑区别，你像这三个种在一排的不太好，你可以挑更多的早来，大部分都非常健壮。我抱两盆回去给大家上下盆看看，我觉得这个里头也是裸根来的，先从地栽完了挖出来裸根，然后上盆，但是这个盆土是可以直接用的。好啦，对不对，先别好。我发现每个地区、每个地方它的上架的月季还不一样啊！你别光看我说，你也自己冲到 Costco 去看一眼。好吧，月季就说这么多。你有什么想法？喜欢 Costco 月季吗？都以便宜著称这个知名哈，但是今年真的越来越不便宜了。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